用刀子把肉敲切对半，用刀子把肉敲一敲，肉放入宝盒，酱油加入胡椒粉颗蛋，抓一抓按摩一下。等待的时候，把不吃的多利多滋拿出来捏碎，倒到盘子，肉放上去沾满多利多滋碎，拿一个碗把肉盖上，进气炸180度20分。水煮蛋跟煮过的马铃薯捏碎，加一点调味粉拌匀，鸡肉丸好了。马铃薯蛋放入，开吃百吃不腻。